郑爽、佟丽娅有得一拼。据说杨幂是在节食准备新剧，真羡慕这些明星说瘦就瘦，就是那么任性。看了杨幂和郑爽的对比照，真的是不相上下。郑爽是业内公认的比较瘦的女星了，杨幂清新脱俗的气质和出色的演技，小杨幂的眼睛里透露着单纯，这是绝大多数明星没有的。而且她有灵性，外形好。杨幂是地道的北京南城胡同小妞，小时候家就住在牛街附近，擅长打乒乓球、打羽毛球、游泳、滑冰。杨幂小时候比较顽皮，别人家的小孩子们学钢琴、学跳舞。